多大了？20。儿子，那么小，特别难受这里。哎呦，你这小孩太贴心了。可惜我没有女儿，要不然我嫁给你，不是我女儿嫁给你。怎么顺便打跟斗嘞？谢谢姐。你不说喊我妈的吗？你怎么忘记掉了呢？喊着喊着又姐了。妈妈，我怎么那么愿意当妈呀？吃完了，是不是，姐？